刚开始的时候记住啊，看门，看什么事啊？肛门要一定记住肛门，肛门要尽可能的靠近地板，肛门靠近地板，右边、左边，男的左的在上边，女的右的在上边。然后收的时候，这个脚心一定是不能挨地儿的，这个脚心不能挨地儿，一定要记住。看准了大家，看什么？肛门啊，然后挺胸，你自我感觉这个头、肩部、颈椎和肛门是直通的时候啊，看到了吗？挺了吧，一定要记住啊，是质量啊，舒服为止，一定要舒服，别别扭，别硬撑，关键要挺胸啊，肛门已经顶到了地上啊，舌顶上颚，头想到这块你的天灵穴这儿，怎么的？闭上眼的时候，头顶着天，你屁股底下坐着大地，要入定的之前准备的，手啊，看着啊，跟你的耳朵齐，所有上面都是白云，这天边这个云彩拉向了天的两边，这个云彩就跟着你，又拉回到手中间，开始。你只要练20下，战友们，你只需要一天练15分钟。当你收起了，一定记住啊，肛门不要离开地啊，不要离开地，这样伸一下，这样伸一下，伸几下，